北市长柯文哲之前因为大巨蛋的录音档曝光，在议场上面直接杠上民进党市议员简淑培。事隔一周，柯文哲突然在演讲场合上面，他抛出大巨蛋60,000人先上线的说法，让外界一度以为大巨蛋有进展了吗？简淑培认为这是市府大转弯，跟录音档曝光很有关系。但国民党市议员徐巧芯反倒认为，柯市府原先就把标准定得太高，没卡到马好两人，反倒卡到了柯市长自己。现在是用比较合理的方式进行审查，可以的话60,000人可以上线，先上线，人数不要太多，还是可以先上线。柯市长突然抛出60,000先上线，让外界一度以为大巨蛋有进展了吗？环评人数60,000，避难人数140,000，那请问容留人数要多少？人流人数越接近环评人数越简单嘛，那你越多就越麻烦嘛。结果柯文哲只是先提出想法，但这想法距离民进党市议员简淑培公布录音档才一周，时间点敏感，难道是因为柯市府担心被扣上替远雄解套的帽子吗？完全的大转弯，市府跟远雄都同时接受了这中间我相信录音带的揭露有很大的关系。这8个月来，李文忠主任从东川县为熊辛苦为熊忙这一件事情，难道不应该负起政治的责任吗？因为根据录音档内容，前市长是主任李文忠被指控帮远雄争取容留人数70,000以上，才会争执不休。如今抛出60,000先上线，国民党市议员反倒认为是替柯文哲自己解套。林清荣、林忠明他们对于大巨蛋其实是把这个调子拉到非常高，但是实际上面并不是合理的。本来可能想说，马英九好容易针对他们，但是没想到最后卡到的唯一一个市长是柯文哲本身。市府也发声明稿强调，没有替远雄解套或放水，容留人数还是需要消防局核定。但现在看来，柯市府一开始把标准定太高，让大巨蛋卡关。如何符合公安又恢复合理标准，真正让大巨蛋解套，才不会让台北市民要共同承担一颗烂蛋？记者台北综合报道。